嗨，大家晚上好。3月29号，澳大利亚疫情快报。今天澳大利亚confirm 的总人数到了3984人。New South Wales 新南威尔士1791，死亡8例。维州769，死亡4例。昆士兰656，死亡2例。西澳311，死亡2例。南澳299，零死亡。坎培拉77零死亡，塔斯马尼亚66零死亡，北领地15例零死亡。今天 Morrison 早上又直播了，然后颁布了一些比如说APP 可以大家下载用的，还有其他新的限制人数的一个规定。今天一大早 Morrison 就做了电视直播，那么说了很多废话，但是有一点是 positive 的，就是说他们做了一个政府的 apps， 这个 apps 应该相对来说还是蛮有用的。你可以及时知道的疫情状况，你可以知道政府的电话，你可以知道怎么保护自己，你还可以有很多建议，还有一些政府的最新新闻。那么我觉得这个 OK。好，下面就废话来了。我要吐槽的是他说我们现在澳大利亚的日新增加病例增长率从一周前的30%降到了9%。请问大家听懂什么意思了吗？就是说在这一堆的 confirm 的例子当中，之前是 boom 500，现在是 boom boom 200-300。你错了 Morrison， 你知道有很多人根本就没有来得及测试，所以他们其实还是在爆发中。你用这个来给自己邀功吗？0% 的增长率才是你的功劳 ，OK？ 好，再来，我们来说说之前 Morrison 宣布了公共场合聚集不多于10个人的禁令，现在改为了不多于2个人。但是 Morrison 又这样解释：如果你和你的家庭成员在一起，你们一家人可以在家里、家外都在一起；如果有人不是你们的家里人，你只能和最多一个非家人在一起。那就是说我跟我的室友们在一起，如果突然间来了一个非家人的人，非家里人，那我只能和他在一起，而不能和我家里人在一起。你说是什么意思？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 OK， 婚礼不超过5个，葬礼不超过10个，这个没有变。好，人们必须待在家里，除非，还有除非哦，就是第一，购买你需要的东西，就是去 supermarket 去购物；第二个，出于医疗或者抚慰的需要；第三个，锻炼，那包括遛狗；那么还有无法远程工作学习，需要出门工作学习的，这个叫隔离吗？这个不叫隔离，这个只是叫做尽量隔离，好吧？其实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理由跟借口可以出去的。那么如果你不在短时间内用一个比较重的管制的话，这个疫情到底什么时候才能结束？我们那个自生自灭跟听天由命的生活到底什么时候才能结束？所以我还不如你干脆一点，来一个 powerful 豪横点的政策，让大家乖乖的待在家里，控制住这个疫情零增长的时候，咱们才有希望，好吧？ OK， 我们明天再见，拜拜。